曾经有人问我梦想是什么，我告诉他们，我是要成为海贼王。Hello， 各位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开箱视频第2弹。今天我要开箱的是集美电台的雷神雕像，这个全国好像500多体，然后这个是第338号。OK， 废话不多说，赶紧开箱。附的这个证书也代表说它是官方正版授权，它有一个安装说明，这样我们就不用像上次一样要去网络上找那个东西了。这样我们要把它开箱了。还有第二个，就是最喜欢使用的这个角色，因为我觉得雷这个技能跑得非常的快，然后很帅，然后有大范围的伤害。好像还有一层，有3层啊！哇！我们要开始一件一件来了。好，反正不管3、7、21，先把地台拿出来。它上面这个呢是黄金都市香朵拉，这个是它的那个名字，还有旁边这些呢是古代遗迹的文字，就是罗宾才能看得懂那种文字。因为空岛上面全部都是黄金，空岛上面就是会有一个黄金都市，所以它算是把那个动漫的场景给还原了。第一步先把牌子拿出来。第二步，对，它怎么玩这样子？就是在，他这么大个身子，为什么这么点个小脚？这只脚承受了太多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身体。接下来要把那个雷神放回去啦。他的技能有雷龙、雷鸟、雷兽、落雷，然后他的霸气是星网，就可以笼罩整个空岛，知道每个人都在想什么，他只要听一下，他就可以知道所有人在想什么。有什么人想反抗他，直接砰打一个响指，直接落雷，直接落到他头上。但没事，我今天带的是鲁夫，所以我是橡胶人，我不怕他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把这个，先是这个，就是像那种9天玄女身上会有的那种，哦，对，上头仪式。2000不到了，10万伏特，现在要补到什么？有，哇哦！帅啦，帅！雷神降临！这样。你别这样，你拿一下嘛。你就拿一下嘛，没事的，没事啊，你就拿一下啊，对不对？拿一下啦。我现在都交给你，不要不给我面子啊，大家都会看的。你赶紧快拿一下，不可以拿，最好现在给我拿。好好，我们说好了哦，就这样子了哦。那你要给我拿上哦。好了，他准备好了。帅啊！完成啦！下
下一步是什么呢？下一步是效果。来人，给我把灯全部关起来！2亿伏特。是可以声控的。雷神2亿伏特。哇，它是不一样的闪烁模式耶。那所以以后它放在家里啊，你就不能随便讲到伏特2字，不然它就会开始闪。看嘛，如果我们突然讲说，我今天那个电压好像有2亿伏特，那如果它2亿伏特，你看嘛，你看，它就会开始闪。它上面这个都会亮。这些古代文字都哇，它连手都会亮哎！哇，这个透明件做的有点东西耶。所以说啊，从小怎么说，赚钱最快乐的地方，把那个东西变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我记得我之前去那个动漫城的时候，那个小孩在抽一番赏的时候，投来了羡慕。我小时候也何尝不是呢？看着那些大人买一些电动玩具，心想他们都这么幼稚，然后又买得起，然后就很生气这样，这样子能体会到大人的快乐。好，你是有了新朋友忘记了旧朋友，悟空会伤心的。是这样子啊。没事。